我重生成雪狼王的第一件事，就是到处收集奶粉尿不湿，只因我收养了一对人类女婴。可令我没想到的是，这2个女婴竟然是女帝转世。前世她们2人大战了3天3夜，最终同归于尽，没想到却同时转生成了双胞胎姐妹，还被抛弃到森林中。就在她们以为要被群兽分食时，一只雪狼王出现在了她们面前，而我则是3个月前穿越到了这个灵气复苏的世界，变成了只雪狼，并且觉醒了词条掠夺系统，通过不断的猎杀，成为了这片森林中唯一的狼王。就在今天，我出去狩猎时，2道婴儿的啼哭引起了我的注意。顺着声音的方向找去，我看到了2个人类女婴，左边红色头发的婴儿季莹莹，此刻双手叉腰，嘴巴嘟嘟瞪着；右边淡金色头发的顾清寒，顾清寒则不甘示弱地瞪了回去，嘴里发出咿呀呀的声音。我堂堂呼风唤雨的魔君，今天竟然被你这般欺负！就在此刻，2人同时瞥见一对冰蓝的兽精，顾不得以前的过节，2人瞬间直接抱在了一起，啼哭声同时响起。2位女帝此刻全都慌了，难道才刚重生就要死了吗？然而片刻过后，这只狼王却没有攻击他们，于是2人睁眼露出疑惑的眼神。而我看着2个啼哭的女婴，皱起了眉头。虽然转世为狼，但灵魂中却仍然是人。思索片刻后，我叹了口气，2个可怜的小家伙，以后你们就跟着我吧。于是我獠牙张开，咬住襁褓。2个小家伙看着近在咫尺的锋锐犬齿，季莹莹的心脏扑通狂跳，她在心里疯狂呐喊：这下真的要死翘翘了！魔君顾清寒也紧张地吞起了口水。当我齿间咸液滴落襁褓内，顾清寒顿时面如死灰。本座方才重生回来，难不成就要成为这狼兽的食物吗？然而襁褓的晃动骤然停下，2个小家伙同时抬头，不看不要紧，一眼望过去，当即便撞上了我冰蓝深邃的眸子。季莹莹直接被吓得屏住了呼吸，顾清寒更是身体微微战栗。我愣住了，心中顿时浮现几分慌乱。这要是让2个小家伙受冻的话，不就害了他们吗？当即我就长嚎了一声。森林中听到王的呼唤后，5、6只雪狼来到我面前，然后将我围住，缓缓前进。有了他们遮挡寒风，襁褓内顿时多出了几分暖意。但季莹莹与顾清寒仍然沉浸在震惊中。不多时，2人已经用英语交流起来。快想办法，本座可不想葬身狼府。别吵，待会这狼兽要是发狂，咱们可就真的大了。就这样，我带着2个小家伙横穿大半个森林，最终回到了雪狼群的领地。王的气息弥漫雪狼群驻地之时，领地内的10几只雪狼全都投来了视线，悠长的狼嚎声在这森林腹地回荡。那群雪狼在以狼族的礼仪迎接王的归来，而被狼嚎声吵醒的2个小家伙齐齐睁开了睡眼惺忪的眸子。或许是襁褓中的温度正好，季莹莹醒来后便忍不住伸了个懒腰，旋即一睁眼，直接愣住入目，便是我那狰狞无匹的硕大狼首。顾清寒也看见了诸多拜服我的雪狼妖兽、王族妖兽，当即震惊起来。没开玩笑吧？现在灵气还未正式复苏，竟然就有精英级的王族妖兽存在。季莹莹恍然大悟，惨了，我们果然是猎物。顾清寒顿时脸色煞白一片。救命啊！本座不想被吃啊！几分钟后，我带着季莹莹2人来到了我居住的洞穴中，一股混合着松脂与兽皮的气息扑面而来。季莹莹与顾清寒全都被眼前的场景所震惊。原木围墙，兽皮铺地，你管这叫兽巢？不对劲，师傅有12分的不对劲。地上的那些妖兽皮毛显然都出自我的杰作，我的强大隐隐已经超出了2人的预料。不过这处地方看起来不像关押猎物的地方，更像是狼王的巢穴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季莹莹微微侧目，陷入了沉思。回想起此前的诸多细节，季莹莹敏锐意识到了不对，眼前的雪狼王似乎对他们没什么恶意。不等她多想，身旁的顾清寒也发现了这一点。你说有没有可能这只狼王不打算吃我们？季莹莹闻言默默点头。现在的他俩还不够这只狼王塞牙缝的，若是真要吃他们的话，早就一口吞了。但饶是季莹莹见多识广，也从来没有想过眼前的我，只是单纯想收养他们。就在这时，我在洞穴外低嚎一声，很快就有2只身形丰润、浑身还散发着淡淡奶腥气的雪狼母兽走进狼巢。与那些公狼相比，雌性雪狼兽身上的毛发更蓬松，看起来也少了几分凶性。这一刻，顾清寒人麻了，这是在投喂他们。季莹莹也惊呆了，眼前的这只雪狼王费尽力气将他们带回来，竟然是打算收养他们。震惊之余，季莹莹脸上不免泛起异样的绯红。你竟然要让我喝狼奶！季莹莹十分有骨气的扭拍头颅，在她心中，自己这是宁死不屈，但落在我的眼中，却只是2个小家伙在发呆而已，真可爱啊！不过这2小家伙怎么不吃奶了？沉思之际，我忽然想明白了，看来自己是狼王当久了吗？人类婴儿可不像那些狼崽子，不主动去喂的话，这些小家伙怎么会吃呢？一声令下，2只雌狼立马一左一右趴在了季莹莹与顾清寒的面前，一种没来由的荒诞顿时充斥季莹莹心底。不会有错的，这只狼王竟然真的要收养她。季莹莹，
人族女帝，今天竟被一只狼王收养了。哼，我季莹莹以地转世，就是死外边也不可能喝狼奶。不仅是他，一旁的顾清寒同样震惊无比。相比于季莹莹，他可是以桀骜著称的人族魔君，前世这种精英级狼王，他一口气吹出去都能灭杀几万只，让他认狼作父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而两个小家伙那宁死不屈的模样，当然是被我完全视为了撒娇。我并不急，反而收起了自己的利爪，只用狼掌将两个小家伙朝着雌狼的位置推了推。这一幕看着季莹莹二人眼中俨然已经近乎折辱，但我那狰狞的狼手此刻注视着他们，这分明就是赤裸裸的威胁，仿佛他们要是再不吃奶的话，下一秒就要被一口吞了。终于，季莹莹与顾清寒还是屈服了，尤其是嗅到了那近在咫尺的腥甜气味。喝奶嘛，不寒碜。季莹莹这般安慰着自己，而顾清寒则是闭上了自己的眼睛，表面屈服，心中万分不甘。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莫弃婴儿穷。此刻二人心一横，趴到两个母狼身上缩营起来。狼奶入喉的那一瞬，饿了许久的两个小家伙提起眼睛绽放光芒，真香啊！而望着听话喝下狼奶的两个小家伙，我也是长舒了一口气。虽然人类婴儿这个年纪普遍已经断奶，可我却没地方去找奶粉。这两个小家伙不能吃肉，要想养活他们，只能依靠族内母狼的奶水了。还好，看样子这两个小家伙似乎还挺喜欢喝奶的。与此同时，正在大快朵颐的两位女帝却是双双瞪大了眼睛。你感受到了吗？季莹莹率先开口，顾清寒也同时递来视线。这奶水中似乎蕴含一丝丝的灵气，在他们记忆中，距离真正的灵气复苏至少还有1个月。可这群血狼群的雌狼奶水中竟然蕴含着灵气，虽然含量很低，可身为两位人族的封地级强者，季莹莹与顾清寒心中都清楚，这意味着眼前的这群血狼在灵气尚未复苏时就已经抢占了先机。季莹莹不由得喃喃自语起来，怪不得那只血狼王现如今已经是精英级妖兽，不知道获得了什么机缘。此刻两女全都明白了，这个血狼群不简单。此刻我看着两个吃饱喝足的小家伙，又看了看幽怨至极的两只母狼，神情一阵古怪。这两个小家伙是多久没吃奶了，竟然将两只血狼雌狼的奶水榨干了。还好我现在的这个狼群虽然不大，但也有9只雌狼，两个小家伙虽然胃口不小，但还勉强能供应。季莹莹眸中泛起几分异样神色，虽然人妖殊途，但这狼王倒是聪明。顾清寒则是极为满足的开口，待本座恢复修为定药。话音未落，顾清寒竟然打了个奶嗝，霎时间他直接涨红了小脸。看在这狼奶的份位上，待本座恢复之后，勉强将其收为坐骑吧。还坐骑？季莹莹不由得白了顾清寒一眼，在他心中此刻已经认同了我的狼王奶爸身份。季莹莹的目光当然也被顾清寒察觉。本座什么时候受过这种委屈？话音刚落，顾清寒又忍不住打了个奶嗝，连他自己都有些绷不住了，小脸瞬间变红了一片。顾清寒避开了季莹莹那3分鄙夷3分调侃的目光，忍不住自己嘟囔起来，算了，本座承认，这大家伙是我奶爹还不行吗？二人这天生自带加密的英语落到我耳中，简直天书一般，完全听不懂。但我却注意到小脸通红的顾清寒，这小家伙难道是吃噎到了？想到这，我竟然难得露出了几分慌乱。我瞬间有了动作，先是收起了自己的全部利爪，然后一只狼掌将其捞在掌中，另一只狼爪则是轻轻拍打起了顾清寒的后背，试图帮他缓解症状。这一刹，顾清寒的眼神不经意间与我对视，瞬间瞳孔一滞。那是一双怎样的眸子？深邃如星辰，湛蓝如宝石。明明是兽瞳，却让顾清寒莫名感受到了由衷的关怀。这狼王是在帮我拍背吗？难道说他在关心我？顾清寒心脏一紧，前世身为封地级强者，何曾经历过这样的关怀？明明面对的是一只以狡猾凶残著称的血狼妖兽，可却从他身上感受到了从未有过的温暖。季莹莹同样惊呆了，她竟然在一只妖兽的瞳孔中同时感受到了担心、忧虑、不知所措与如释重负。此刻他们所经历过的这种关怀，是一种极为新奇的体验。顾清寒呆呆望着我的冰蓝色眸子，紧绷的心弦放松，沉沉睡去，甚至已经梦呓起来。本座决定了，从此以后你就是本座的奶爸。狼王巢穴之内，看着两个小家伙终于睡下，我也是长舒一口气，总算是解决了两个小家伙的吃饭问题。可其余难题也是接踵而至，我眉头紧锁，已经开始头疼起了这两个女儿的住宿。毕竟现在天气渐渐变冷，要是不管不顾，一个晚上都活不下去。可是这荒山野岭的，除了树也没有什么其他资源。我脑中灵光一闪，忽然想到了什么，于是极为温柔地退出洞穴，出现在无数血狼妖兽面前。一道极为轻微的嚎叫声中，却蕴含着我那不容忤逆的命运。从此以后，狼群中所有妖兽都要将那两个女婴视为族人。随后我则是让族内10几只血狼全都喊到了面前。我的目标正是盆地中央的那株参天巨树。这棵树本就已经在这世界生长了几百年，又恰逢灵气复苏，现如今直径已经超过了10米。而我要做的，
便是在其树身上掏出一个树洞，借助这巨树厚实的树干，隔绝低温，为两个小家伙准备一个温暖的家。一声令下，雪狼群中瞬间走出几只狼兽，对着树干疯狂挥动起了爪子，不多时就掏出了一个洞口。但这远远不够累了，便幻想让新的一批狼兽换上。一时间，狼群中响起了此起彼伏的嚎叫声。狼王洞穴内，季莹莹与顾清寒同时睁开眼睛。现如今，他们已经被雪狼王收养。不过，狼爸去哪儿了？这时，季莹莹与顾清寒听见了外面的异动，连忙趴到了襁褓之上，看向洞穴外门。这是在干嘛？女帝季莹莹愣住了，她实在想不通，那群雪狼为什么对着一根树发疯？似乎不是在发疯，而是在进攻。顾清寒也眯起眸子，不对劲，10分有12分的不对劲。狼爸这是要干嘛？忽然间，顾清寒的瞳孔中闪过了几分猜测。狼爸难不成是要让狼群把那棵树砍倒？季莹莹摇头，两个小家伙小眼瞪小眼，百思不得其解。顾清寒终于明白了，狼爸这是在掏树干，但没听说雪狼还有这种习性啊。季莹莹也陷入了懵逼状态，在两人充满震惊的目光中，我叫停了其余狼兽，一头扎进了树洞之中。相比于普通雪狼，我的力量明显更强，配合那削铁如泥的利爪，季莹莹和顾清寒的下巴当场惊掉了。狼爸这是在掏树，二人异口同声，怪事年年有，今年特别多。这雪狼王收养他们也就算了，现在竟然还干起了手工活，一种莫名的荒诞充斥季莹莹与顾清寒的心脏。你怎么看？顾清寒脑海中只剩下了一道念头：这雪狼王成精了吧？不是灵气复苏后的那种妖怪，而是神话传说中的妖精，觉醒了人类的智慧。季莹莹不敢想，等灵气复苏之后，这只雪狼王会成为多么强大的存在。不过还好，在二人的前世记忆中，根本没有雪狼王的相关记忆。季莹莹忽然一怔，难道狼爸之后经历了什么意外？不知为何，季莹莹心中莫名生出几分刺痛之感。本帝决定了，狼爸你放心吧，待灵气复苏之后，我定要保你一世平安。季莹莹豪言壮语刚刚放下，但肚子就已经不合时宜地响了起来。季莹莹才不会承认自己是饿了。我的狼爪自上而下挥出，将一处墙壁打磨平整后，终于停下。随后，其余雪狼妖兽纷纷涌入树屋中，将地上的渣滓处理干净。当我再度张开獠牙，将两只女婴叼到树屋中的时候，望着那被刻意雕琢出来的台阶以及树屋中那光滑的树体，季莹莹瞪大了眼睛。我明白了，狼爸，这是给我们建的房子。季莹莹心中的震惊难以言表，她震惊的并非眼前这间树屋，而是雪狼王那超乎想象的智慧。顾清寒震惊的却是这树屋的工艺，掏树洞什么的不过分，可狼大这般掏出了一个工工整整，甚至掏出了用来睡觉的高台以及步行的台阶，这已经不是简单的智慧，而是工艺了。奶爸原来还懂木匠活，本座没看错吧？这还不算，在季莹莹与顾清寒震惊的目光中，雪狼群中的其余狼兽全都蜂拥到了狼王巢穴中，将地上的那些妖兽皮毛拆下，随后铺在了新修建的树屋内。不仅如此，原先巢穴中的那些原木围墙也都被拆下，安插在巨树周围，就像是隔绝出了一个院子般。而这正是我给其余狼兽划定的界限。虽然对狼群拥有100%的掌控，我也不敢将两个小家伙的安危开玩笑，该有的保险措施都得有。而最后则是最重要的一步，我将两个小家伙放在专门打造出的床上后，便叼着一块赤狐的兽皮走出树屋，将那赤狐兽皮就这般钉在门上，一道充满古朴气息的兽皮门扉完成。季莹莹和顾清寒同时嘴角抽搐，若说此前二人心中还有着怀疑与其他猜测，那么此刻种种怀疑都已经消弭一空。这座树屋的确就是狼爸的手笔，狼爸不简单啊！顾清寒轻声感慨，眼神中透着几分若有所无的深思。一旁的季莹莹更是连连点头。身为女帝，季莹莹遇见过的妖族强者数不胜数，可如同狼爸这般的妖兽，她闻所未闻。这到底是为什么？季莹莹陷入了沉思，顾清寒却没有想这么多。对于痴迷武道的他而言，此刻更在意的是狼爸对于力量的精准操控。难以想象，狼爸明明只是精英级妖兽，狼爸你到底是什么怪物？二人相视无言。这时我从树屋外走了进来，为了保证不能御寒，我并未在树屋内开窗，但这样一来，树屋就太暗了些。于是我将赤狐皮卷起，露出了树屋外的婆娑阳光。季莹莹与顾清寒不明就里，但却开始享受起了这难得的午后日光。10几分钟后，树屋外又响起了喧闹。季莹莹趴在襁褓中看向了门外，这一看直接让季莹莹的下巴都快惊掉在了地上。只见狼爸挥动利爪，扫向一块有黑色的碎石，下一秒，无数火星溅出，直接将狼爸早就准备好的绒毛点燃。然后其余狼兽则是纷纷衔来树枝，一瞬间便燃起了熊熊火焰。这还不算，真正让季莹莹惊骇的是，自家狼爸将一块平整的石板就这般架在了火上。随后，众狼衔来松脂与妖兽血肉，在高温的作用下，松脂与妖兽油脂渐渐混合，然后顺着石板上的凹槽流下，落入我早就准备好的竹筒中。这是要干嘛？被肉香味惊醒的顾清寒呆呆望着眼前的场景，
陷入了茫然。季莹莹却只是连连摇头，眼前这匪夷所思的一幕已经完全突破了常识。狼爸已经学会用火了，开什么玩笑啊！要知道，人类在远古时期可是花费了10几万年的时间才学会如何使用火。现如今，一只雪狼竟然当着他的面以碎石引火，然后烹饪。不对，似乎不是烹饪。季莹莹脑袋里面嗡嗡的。就在此刻，她注意到狼爸转身走进了树屋，口中衔着一截竹筒。在两个小家伙震惊的目光中，我在房间的墙壁上一爪掏出了一个深洞，然后将那截竹筒斜着埋入其中。下一秒，爪尖握着的碎石细块轻轻摩擦，直接引燃了竹筒内的混合油脂。这是油灯。这一刻，女帝与魔君都傻了。季莹莹瞳孔地震，本座纵横100余年，却从未见过这等诡谲之事。狼爸，你不会是成精了吧？顾清寒在意的却是那竹筒周身萦绕的气息。天地灵物，狼爸，你这也太豪横了吧！竟然拿天地灵物做油灯。要知道，现在灵气尚未开始复苏，这些天地灵物的价值，哪怕是他这个前世封地强者也难以估量。狼爸对于他们，那是真的没得说。或许这样也不错。顾清寒心中喃喃道。一直以来，在他的世界中，都只有战斗与厮杀，弱肉强食就是他的人生信条。但此刻，这道信条似乎失去了意义。雪狼王给予的关怀让顾清寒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安宁。我轻轻嚎了一声，似乎是在安抚两个小家伙。这轻盈的嚎叫声中饱含安抚与宁静。季莹莹与顾清寒心中明白，狼爸对他们的关怀做不了假。很快，两个小家伙就这么沉沉睡去，我也守护在旁边安稳睡下。直到傍晚来临，肚子饿得咕咕叫的两个小家伙才让我从沉睡中醒来。不知为何，在与两个小家伙对视的时候，我莫名感受到这两个小家伙眸中似乎蕴含着某种羞涩的情绪。我鼻尖微微耸动，忽然明白发生了什么。好家伙，两个小家伙尿床了！还好我早有先见之明，虽然造不出尿不湿这种高科技，却在提炼灯油时在火堆旁边晾晒了不少妖兽皮毛。在两个小家伙那羞涩又震惊的目光中，我用狼掌将两个小家伙托起，叫来2只雌狼，将襁褓中的兽皮更换，连带着将他俩的纸尿裤丢弃。季莹莹与顾清寒一开始还有些羞涩，但狼爸毕竟只是一只狼而已，似乎也没有什么好害羞的。二人很快便说服了自己。我用兽皮将襁褓垫上去，又将猎杀到的雪羊羊毛垫了一层，再铺上兽皮，这样两个小家伙的襁褓瞬间就被改造成豪华的婴儿床。两个女娃看着狼爸的操作，季莹莹和顾清寒一个比一个震惊。看来这个狼爸真的很负责的样子，不仅负责，而且专业。两个小家伙胡思乱想的时候，我可没忘记正事。很快，2只雌狼一左一右趴到了两个小家伙的旁边，当起了奶妈。而我则是调转目光看向树屋外，这两个小家伙的食量大得吓人，必须要想办法弄点其他的兽买了。一夜无眠，次日我彻底醒来，该是狩猎的时候啊！用狼爪轻轻勾动兽皮，将两个小家伙的身体盖住之后，我起身走出了树屋。这一次，我的嚎声刻意压低了音量，目的是不打扰熟睡的两个小家伙。但殊不知，季莹莹与顾清寒已经齐齐醒来，狼爸去狩猎了。季莹莹轻轻嘟囔一句，随后又沉沉睡去。顾清寒则是不由得多想一些。曾几何时，哪怕是曾经封号魔君的他，也从未享受过如此的安宁。他嘴角挂着一抹甜甜的笑意，也睡起了回笼觉。天山森林，我冷冷扫视着这片猎场，前脚深深嵌入积雪，与其与雪狼结成扇形包围圈。表面上雪狼妖兽是各自为战，但只要发现猎物，雪狼群便会从4面8方蜂拥而至。这一招我屡试不鲜。北风裹挟着雪狐特有的麝香钻入鼻腔，我的瞳孔骤然收缩成2道竖线。猎物出现了，我后肢击剑瞬间爆发出千钧之力，在速度强化词条的加持下，我化作一道银色闪电。终于我见到了猎物，一只体型巨大的雪狐妖兽。惊讶之后便是惊喜，昨天狩猎那变异入兽后，便收获了一个青色词条。眼前的这只变异狐兽是否又会带来不一样的惊喜呢？我低嚎一声，下一秒，四周雪狼妖兽如同潮水般扑了上去。变异的雪狐妖兽很强，但我族中的这群狼兽同样也跟着我经过了无数大战，顷刻间便将雪狐包围起来。利爪与獠牙撞击的脆响中，那只变异雪狐突然人力而起，蕴含恐怖巨力的前肢横扫而过。那雪狐的利爪不知是由什么材质构成，半人粗的落叶松应声断裂。见状，我顿时眼前一亮，随后猛地一蹬，凌空跃起，常有狰狞犬齿的獠牙，精准刺入那变异雪狐颈部动脉。随着颈椎断裂的脆响传出，雪狐妖兽就此身死。你已猎杀准精英级妖兽刀锋血狐，当前已升到12级，爆出白色词条刀锋利爪。是否吸收刀锋利爪，将利爪以灵气淬炼强化，可大幅提高宿主攻击力与破甲能力？我自然不会犹豫，当即便选择了是。不多时，我露出几分欣喜，挥动手中新生的刀锋利爪，身旁的古树被这爪直接拦腰斩断。发达了，
感受到刀锋利爪蕴含的威能之后，我并未得意忘形，只是带领狼群继续狩猎。雪狼领地内睡了回笼觉，醒来的季莹莹与顾清寒此刻正趴在襁褓边缘上，看着树屋外的世界。两人已经不需要再担心自己的安危，反而已经生出了几分百无聊赖的寂寞。通俗来说，就是闲的顾清寒此刻正在数着某块兽皮上的银毛数量。这时树屋外忽然出现一群正在玩耍的狼崽子，为二人无趣的一天增添了几分色彩。季莹莹忽然发现了什么。你有没有觉得这只雪狼群似乎都很聪明的样子？闻言，顾清寒的目光投了过去，他们的眸子全都是正统的冰蓝色，但眸中除了野性外，似乎还透着微微的好奇。有一只幼狼似乎想要接近树屋，但却被雌狼阻止。季莹莹与顾清寒二人已然意识到一件事，这些狼兽所拥有的智慧已经完全超越了普通的野兽。就在此刻，异变突生，留守族群的一只雌狼忽然发出了一道急促而低沉的吼叫。季莹莹与顾清寒不懂狼语，但也听出了叫声中蕴含的威胁和紧张。什么情况？女帝和魔君的瞳孔同时更大。就在此刻，季莹莹与顾清寒看见了门外那黑压压的黑灰色狼兽群，二人可不敢指望那群灰狼中也有愿意收养他们的狼王。下一秒，一阵饱含杀机的长嚎声响起，林中又走出了十几只体型精壮的黑狼。可现如今的雪狼族群中，只留下了2只成年雄狼与9只雌狼，又如何能抵挡数倍于己的黑狼群？难道本君重生未半就要中道崩殂了吗？顾清寒惊呆了，听到这话，季莹莹忍不住嘴角一抽，说点什么不好，非要说这晦气的话，但她也不得不承认，雪狼群剩下的这些狼兽根本不可能是黑狼群的对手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森林外响起一道嘹亮无匹的狼嚎之声，从极远处扩散而来。是狼爸！季莹莹微微一惊，一旁的顾清寒则是连忙拍了拍不存在的胸脯，但季莹莹却是想到了什么，眉头微微皱起。哪怕加上狼霸，整个雪狼群的有效战斗力似乎也就20多只，但对面的黑狼群少说也有50只狼兽。尽管狼霸是精英级妖兽不假，可那些黑狼也都是灵气级妖兽。这下糟了，森林之中收到了雌狼示警的我，直接发挥出了全部速度，很快来到了狼群驻地前。眼前的一幕直接让我身体内的兽性觉醒，那双冰蓝色的兽瞳之中满是愤怒。这群黑狼竟然敢冒犯我的猎场，甚至杀到了雪狼群的驻地。要不是今天心血来潮，提前结束了狩猎，一想到雪狼群中可能发生的惨剧，我眼中竟然有愤怒的火光闪烁。你们都该死啊！尤其此刻，我已经将2个人类小家伙当成了亲人一般的存在。伴随着我的怒吼，黑狼群也发现了我的踪迹，此起彼伏的狼嚎声响起，一只身形高大的黑狼王从狼群中现身。望着那只黑狼王现身，季莹莹和顾清寒齐齐一愣，精英级妖兽，看来传言果然不错。在灵气还未复息的时候，就已经开始进化了。此刻季莹莹并不因为自己发现了真相而激动，反而脸上神色只剩下了紧张。同样是精英级妖兽，黑狼群的数量完全碾压雪狼群，不管怎么打，似乎这场大战的胜负都已经注定。就在2个小家伙慌张失措的时候，我已经率先发动了进攻。随着我的一声令下，此刻的雪狼们全都进入了战斗姿态，而我更是身先士卒，冲入了黑狼群中。顾清寒不敢再看下去。就在此刻，刀锋利爪，词条显露锋芒。我挥舞的狼爪成为了收割生命的绝世凶器，狼爪每次挥动都会带起飞溅的血光。黑狼王刚要与我进行王与王之间的战争，我便瞬间弓腰绷紧肌肉，刀锋利爪掠过，化身银色流光的我，利爪起落间便收割了数只黑狼妖兽的生命，其中便包括那只黑狼王。战斗在此刻达到了高潮，树屋之中，顾清寒瞪大眼睛，忍不住喃喃起来：“狼把他开了吧。”那可是黑狼王啊，一爪就秒杀了。大战还在继续，可面对悍不畏死的狼兽之时，刀锋利爪终究也会被狼兽的骨骼挡住，引以为傲的速度同样会被血水耽搁。狼王死后，陷入狂暴的诸多黑狼仿佛潮水般朝着我汹涌而来，一道血光冲天而起，受伤的换成了我，银色皮毛上终于沾上了自己的血。季莹莹瞬间一滞，心生动容，狼爸受伤了。明明她只是一个女婴，但身为女帝的灵魂却在愤怒。一旁的顾清寒也愣住了，2个小拳头死死捏紧该死的黑狼。顾清寒瞳孔充斥着杀意，狼爸对他们的关心他自然能感受到，但此刻他却无能为力。顾清寒都快要气炸了。还好那群黑狼的进攻虽然凌厉，但我也不是吃素的，爪锋再起，寒光乍现。身为人类灵魂的我只想无伤，既然已经受伤，我反而彻底放开了手脚。一道狼嚎散发最纯粹的杀机笑跃技能发动，这是身为王族妖兽方能动用的技能。雪狼族的妖兽在听见狼嚎后纷纷受到鼓舞，战力飙升，胜利的天平渐渐朝雪狼群倾斜，大局已定。直到此刻，顾清寒才长舒了一口气，狼爸果然厉害，赢了。冷峻的目光与果断凌厉的杀招，简直就如同教科书般。明明已经受了伤，但面临数倍于己的狼群时，却丝毫没有落入下风，这战力简直怪物。相比于顾清寒，季莹莹虽然震惊狼爸的战力，可她更在意的却是狼爸时不时朝着树屋投来的视线。季莹莹可以确信，
他感受到了狼爸瞳孔中的愤怒，不仅仅是因为权威被挑衅，领地被入侵，更重要的是因为他和顾清寒的安危。也就是说，狼爸是真的把他们当亲人。一念及此，季莹莹眸中泛起前所未有的震撼。原来这就是被人关爱的感觉吗？季莹莹忽然笑了，明明只是个婴儿而已，可她的笑容却如此深邃而沉重。战场之中浑身浴血的我，则是将心神沉入了尸海深处。你已猎杀灵气级妖兽黑背狼，爆出青色词条，黑狼爪是否吸收？你已猎杀精英级妖兽黑狼王，爆出白色词条，黑狼威压是否吸收？白银级天赋词条，可大幅提升对于黑狼族的控制力。我微微迟疑，心中已经有了打算。那一连串的青色词条都不算什么好东西，而且与体内的血狼血脉有所冲突，全都被我当做了养料，强化自己具备的其余词条。至于黑狼威压，在吸收后蜕变成了血狼威压，果然和我猜测的一样。黑狼与血狼毕竟同属狼族妖兽。这时我将目光看向了自己的属性面板，吸收了诸多词条后，如今我已经掌握了4个白色词条。虽然等级只升到了14级，但战力已经超越了普通的精英级妖兽。不知不觉间，大战悄然落幕。前来闹翻的黑狼妖兽被血狼群几乎全部歼灭，血狼群也有伤亡，2只血狼战死，3只血狼受伤，1只血狼奄奄一息。虽然获得了胜利，可血狼驻地气氛却是隐隐透着凝重。亲眼见证了狼族血战后，季莹莹与顾清寒的眸子中全都透出了莫名的动容。这些血狼都是为了本地而战死。饶是具备女帝之魂，季莹莹仍然觉得自己似乎无法承受这2只血狼战死的凝重。一旁的顾清寒同样选择了沉默，可他本就性格好战，沉默许久后，终于开口：本座此生定不会忘记。不过此刻更现实的问题摆在了眼前，那只奄奄一息的血狼大概也活不了多久。不仅如此，其余几只受了轻伤的狼兽若是感染的话，也命不久矣。最让季莹莹与顾清寒担心的是，狼爸似乎也受了伤。想到这，季莹莹与安飞2人有些慌了。看样子狼爸受的伤可不轻啊！该死！要是我们都觉醒灵气的话就好了，或许还能帮点忙。可如今无能为力的季莹莹与顾清寒忽然间便神色暗淡了下来。但就在此刻，狼爸的长嚎声再度响起，书屋外忽然喧哗起来。季莹莹与顾清寒同时看向外面，狼爸，这是在做什么？但接下来发生的一幕彻底震碎了季莹莹与顾清寒的三观。在2人震惊的目光中，狼兽从远处搬来半圆形的天然石臼，然后被架在了火堆之上，看起来就像是被当成了石锅。而且那石锅侧身的漆黑墨烟，已然证明这并非初次发生。狼爸烧起了火，又架起了锅，难不成是要开席？顾清寒的声音微微拔高几度，可这并不能完全展示他心底的震撼。狼爸的举动都透着诡异，以及不属于妖兽的智慧。难不成我们误会狼爸了？他不是要收养我们，是要把我们炖来吃了。季莹莹被自己的分析无语到，但事实似乎的确朝着这个方向在发展。那些雌狼以灵珠为容器，很快便从水源处运来了溪水，然后倒在了石锅之中。又有几只雌狼从我原本居住的洞穴中叼出了些干巴巴的树枝和枯草，看起来平平无奇，可空气中却莫名泛起了异象。下一秒，我将树枝枯草丢到了石锅之中，开始熬煮。伴随着那略显苦涩的气味从石锅之中翻腾起来之后，顾清寒瞳孔一滞，如梦初醒般，目光瞬间泛起了前所未有的震撼。他宁愿相信狼爸是想把他炖了，也难以相信眼前发生的一切。这一刻，魔君傻眼了，这不科学。季莹莹更是差点当场石化。这狼爸懂得也太多了。此刻，我将熬煮好的药液舀出来，放凉后便喂给了那几只受伤的狼兽。服用中药的几只血狼兽气息全都有了微微的好转迹象，尤其那只已经重伤垂死的狼兽，原本已经涣散的瞳孔渐渐凝聚起来，急促的呼吸也逐渐平静。季莹莹见此情景，瞬间傻眼了，不对劲，那锅药液绝对不只是中药而已，凝骨花、白秸竹、废血草。我的天啊，那些被熬煮的不只是中药，竟然还有天地灵物的质感。季莹莹终于明白为何那药液的效果这么好了。狼大能在灵气还未复苏的时候就进化到了精英级妖兽的境界，显然狼爸定然是吞噬过天地灵物。虽然有些暴殄天物，但无疑可以让狼爸提前觉醒，开启灵智。想到这时，顿时傻眼。既然狼爸已经开智，那他更应该明白那些天地灵物对他有多重要。他怎么如此浪费？这种谦让本不该出现在妖兽身上，尤其是血狼王身上。但现在事实如此，顾清寒想不通，季莹莹眸中却浮现惊喜与期待。或许这就是狼爸为什么收养他们的原因，因为狼爸和其余的妖兽不一样，随着火光的燃烧，那些药液开始发挥作用，很快受伤的狼兽全都恢复生龙，活虎起来。季莹莹看向我的瞳孔中充斥着越来越多的好奇，以及越来越多的震撼。相比较于含蓄的季莹莹，顾清寒则是难以抑制的震撼。狼爸太顶了吧，以一敌众就算了，
大战之后竟然还能以中药救治雪狼，而雪狼族的领地内，当伤员全都得到了救治之后，气氛不仅没有恢复平常，反而越发肃穆起来。季莹莹则是震惊地发现，狼爸不见了。在雪狼族聚居地数百米之外，一处潺潺溪流之中，我拖着满是鲜血的狼躯直接跳了进去。身上的狼血要是再不清理的话，说不定便会引发伤口的感染。虽然我对自己的体魄很自信，却也不愿意拿生命开玩笑。冰冷刺骨的溪水很快便将身上的血无洗净。再回到雪狼驻地的时候，身上的苍银色毛发已经恢复当初的高贵与华丽。雪狼族散发出的诡异气氛却让季莹莹百思不得其解。我走进了树屋内，先检查了2个小家伙有没有尿床，随后轻轻将2人连着襁褓叼了起来。透过那双双色的冰冷眸子，2人同时感受到了狼爸心中的悲意。这种本该只存在人类身上的情感，竟然在狼爸身上出现了。季莹莹脑袋嗡一下炸开，顾清寒则要感性得多。感受到狼爸心中的悲意后，他的心情也不由得低落起来。很快，他和季莹莹都被叼出了树屋，来到了林间空地上。为何狼爸要将他们带来这里？顾清寒百思不得其解，但他却敏锐察觉到这处林地有诸多隆起的小丘，以及树枝埋入大地的干枯树干。这到底是哪儿？就在此刻，整个雪狼群的所有狼兽都整齐朝着这边赶来，为首的2只雪狼口中则是叼着已战死狼兽的脖颈。顾清寒不由得心中一惊，狼爸难不成是要把这2只雪狼吃了？同类相残对于妖兽而言似乎再正常不过了，可对于季莹莹与顾清寒而言，若是狼爸真的吃了同类，那只能证明一件事，狼爸再怎么与众不同，终究只是狼。2具雪狼的尸体被轻轻放在了地上，我上前几步，走到了小丘陵的面前，随后狼爪在地上飞速动作，不多时便刨出了2个小坑。冰蓝色的双眸张开我的獠牙，将2只同族尸身咬住，但并未使力，随后用爪子将2位同族埋葬。狼爪横扫周围一棵小树，瞬间便将其截断出2节原木。我前爪轻轻用力，便将2节原木埋入土中。此刻，季莹莹与顾清寒明白了，狼爸竟然为那2只雪狼准备了葬礼。没错，就是葬礼。季莹莹只感觉心跳加速，这种事若不是亲眼所见，只怕说出去也不会有人相信。何谓妖兽公认的肉身强悍，而灵智却是？但狼爸的出现让季莹莹怀疑起了这所谓的铁律，这样深沉而厚重的情感，哪怕是人类也未必能真切明悟。但如今却从一只雪狼王身上体会到，一旁的顾清寒更是瞳孔骤然失神。终于，顾清寒平静下来，他抬眸正好对上了季莹莹的视线，相顾无言。眼前这极具冲击力的场景，直接让女帝和魔君同时沉默。下一秒，我忽然昂首发出，沉重而又悠扬。公远的嚎叫随着微风穿林而过，现场的庄严肃穆渐渐被清风吹散。这场特殊的葬礼结束了。季莹莹和顾清寒从开始的震惊动容，到最后双双垂下头颅，安静的与雪狼群一起默哀。我的余光看着2个仿佛在悼念王族的小家伙，不由得愣了一下。这2个小家伙看起来很聪明的样子。葬礼结束，我轻轻将2人所在的襁褓叼起，朝着树屋走去。但走到一半的时候，望着某处洒下阳光的空地，想了想，还是让2个小家伙晒晒太阳。与此同时，伴随着我喉间滚动的低吼，诸多雪狼齐齐有了动作，开始打扫起了战场。这群黑狼虽然同属狼族，可对于雪狼族而言，他们的尸体同样是食物。众多雪狼将遍地黑狼尸体叼着，然后朝着原先狼王洞穴的旁边走去。季莹莹引起了好奇心，这是在干嘛？顾清寒的眸光终于看清，狼王洞穴旁边还隐藏着一个洞穴。不仅如此，不时有丝丝寒气从洞穴门口漫出。顾清寒有些傻眼了，这是在埋葬黑狼族的尸体，看起来似乎也不像吧。正当他错愕之际，季莹莹终于反应过，神色中露出了好奇与震惊。我明白了，这是雪狼族专门储藏食物的地窖。诚然，与葬礼比起来，这个地窖并不算什么，只不过这地窖看起来颇为不凡的样子，那些寒气似乎蕴含着微弱的灵气。顾清寒大大咧咧，没有意识到太多震撼。随着诸多雪狼妖兽的行动，战场上原先遍地都是黑狼尸体，已经有大半都被运往地窖中。季莹莹的眼神在洞穴入口停留许久，那久久没有消散的寒气，入口处若隐若现的冰晶，这处洞穴显然是个冰库。顾清寒脑子有些没转过来，冰库不冰库的不就是个仓库吗？可下一秒，顾清寒也愣在了原地。雪狼的脑子应该还没有进化到能够使用冰库储藏食物吧？2位女帝心中感悟颇多，脸上神色也不断变化，只不过映入我眸中，却只被我当作是2个小家伙对新鲜事物的好奇罢了。我颇为宠溺地看向那2个小家伙，心中愈发坚定了要保护这2个小家伙的念头。打扫完战场后，另一群雪狼也从森林中赶回，带回来了先前丢下的猎物，有血狐的尸体，有麋鹿的血肉，甚至在几只雪狼的驱赶之下，一群浑身长满了蓬松毛发的雪羊出现在了雪狼族的聚居地内。季莹莹当场宕机，顾清寒也是陷入了沉思。狼
虽然他还未觉醒，但身为封号魔君的眼力见，还有他一眼就看出眼前这群血羊有了变异的迹象。假以时日，定能觉醒妖灵天赋，完全蜕变为妖兽。只不过这群血羊怎么都是雌兽？不等季莹莹与顾清寒多想，那群血羊察觉到血腥味，瞬间便躁动起来。四周的血狼竟然有些控制不住了，不会让这群羊给跑了吧？顾清寒瞪大眼睛，眼神中透着几分古怪。那群血羊察觉到血腥味，瞬间便躁动起来。四周的血狼竟然有些控制不住了，不会让这群羊给跑了吧？顾清寒瞪大眼睛，眼神中透着几分古怪。下一秒，我便径直站起了身子。突如其来的狼嚎打破宁静，同样也完全压下了血羊的躁动。那些羊纷纷被震慑。刚才我测试起了血狼威压磁条，效果比我想象中还要强悍数倍。这群血羊呼吸声都压低了许多，就像是臣服了一般。我当即上前几步，来到那群血羊的面前。锋锐的狼爪划过地面，顷刻间便划出了一片区域，然后手起爪落，砍断了10几棵大树，画地为牢吗？顾清寒像是想到了什么恐怖的事情般，身躯不由得后仰了几分。下一秒，我挥动狼爪，刀锋利爪的恐怖杀伐刺条，此刻成为了我表演木匠活的工具。狼爪飞舞，瞬间将地面上的诸多树干削成了木桩，然后将木桩钉在地上，沿着划下的线建造出了围栏。狼爸这是要饲养血羊。顾清寒喃喃自语，与女帝季莹莹对视一眼后，都感受到了彼此眼中的震撼。妖兽了，狼爸会用冰库冷藏食物就算了，怎么现在还搞上饲养了？灵气还未复苏，爸就打算带着血狼群直接从狩猎血羊进化到养殖血羊了，怎么想都觉得诡异。季莹莹陷入了沉思，难道狼爸真的是在发展养殖业？若是站在人类的角度看，这似乎没什么了不起的。可关键是狼爸他不是人类啊！又是一阵长嚎之声响起，血狼威压再度释放开来。羊群中2只颤巍巍的雌兽缓缓起身，来到了2人左右两边趴了下来。与此同时，从血羊雌兽的身上隐隐有羊乳的奶香气息扩散，而嗅到那腥甜气味后，2个小家伙这才如梦初醒般。好家伙，原来狼爸是为了给他们改善伙食，这才将那些血羊圈养起来。季莹莹心中的猜测成为事实，一时间只能喃喃自语道：原来狼爸并不是担心狼群没有食物，而是担心我们2个。闻言，顾清寒也愣住了，紧接着他猛地转身看向了努力修建羊圈的狼爸。是为了我吗？顾清寒轻声开口，胸腔中似乎有什么情绪在翻涌，难言的感动从心底爆发。看来本座欠狼爸的越来越多了，他心有感慨，然后肚子忽然响起的咕咕叫。下一秒，2个小家伙不再矜持，直接扑到了血羊雌兽身上。很快，我也将羊圈修建好，将所有血羊都关押好后，叼着2个小家伙回到树屋内。一夜时间匆匆而过。次日，由于黑狼被灭杀殆尽，我让几只血狼将黑狼的领地都标记，扩张了自己的领地。随后再次回到了树屋，看着2个小家伙光溜溜的身躯。虽然树屋内并不冷，但冬日将至，还得解决2个小家伙的衣服。我沉思片刻后，心中有了想法。很快从冰窖中找来几具黑狼尸体，利用狼爪轻松剥下狼皮。刀锋利爪被我当成了裁缝的工具。季莹莹和陆安飞眼神中满是惊讶，狼爸在干嘛？我利用狼爪将狼皮切成长条，然后将较柔软的血狐皮毛缝制，最终变成了2件狐裘裙子。季莹莹与顾清寒人傻了，狼爸办葬礼、修冰窖、建羊圈都还可以用觉醒智慧来解释，可是如今狼爸这是在干嘛？血狼王豹改裁缝吗？我不会是在做梦吧？季莹莹彻底懵了，这条裙子的确丑得有些让人不忍直视，但这可是出自狼爸的手笔。顾清寒心中的震撼无以言表，只能默默将那狐裘裙穿了起来。别的不说，这血狐皮还真是保暖。季莹莹也有样学样，换上了雪白色的狐裘兽裙。我看着穿上了狐皮裙的2个小家伙，眸中顿时浮现喜色，不仔细看就像是小狼崽。怎么办？我由衷的笑了。换上了血狐裙后，季莹莹和顾清寒再度被我叼着走出了树屋。2个小家伙多晒晒太阳，终归没什么坏处。族内的几个小狼崽子看着2个人类小女孩，瞬间也展现出了好奇。让季莹莹和顾清寒惊讶的是，小狼崽子在他们旁边玩耍的时候，竟然会主动收敛獠牙利爪。这群新生的血狼幼崽智慧已经达到了，灵气复苏后的妖兽都是怪物啊！季莹莹由衷感叹着，但她也不得不承认，这样的生活也挺好的。就这样，他们在血狼群中安稳生活下来。仅仅5天时间，仿佛已经彻底融入了血狼群中。突然，我察觉到了有些不对，猛地抬头看去，才发现不知何时起，天空中圆月挂起，旋即残阳猛地坠入地平线。就在此刻，顾清寒与季莹莹仿佛感受到了什么，齐齐抬头。月圆证明，灵气复苏的第一场灵气潮汐要降临了。重生成血狼王的第一件事就是到处收集奶粉尿不湿，指引我收养了一对人类女婴。可令我没想到的是，这2个女婴竟然是女帝转世。就在此刻，顾清寒与季莹莹仿佛感受到了什么，
齐齐抬头，月圆正明，灵气复苏的第一场灵气潮汐要降临了。二女神色中激动又振奋。虽然此刻的她们只是婴儿之躯，暂时无法开启修炼，但二人毕竟都是封地强者，待灵气潮汐降临，只需要借助呼吸法，便能从婴儿开始打磨资质。下一秒，天色骤然一暗，整片树林陷入诡异的寂静，我的冰冷双瞳骤然缩紧。不知为何，我现在呼吸的时候，隐隐能感受到空气中多了些东西。放眼望去，我终于注意到月色之上，淡青色气息从大地喷涌而出，灵气我若有所思起来。季莹莹与顾清寒则是齐齐闭上双眸，若有若无的灵韵被季莹莹与顾清寒吸引，身上忽然多出了几分圣洁之意。但他们并非特立独行，在这月光之下，所有雪狼都在发生着蜕变。得益于我狩猎了具备灵气的猎物，雪狼群体内残留着灵韵，这让他们与灵气潮汐产生了共鸣。以我为首，无数雪狼妖兽附和着一道悠扬好声，响彻月夜之下。随后，森林之中万千妖兽也纷纷吼叫起来，群妖争笑，仿佛是在庆贺着灵气复苏时代的到来。此刻，季莹莹与洛安飞猛地睁开眼睛。季莹莹的本命呼吸法成功，在婴儿的躯体中运转，虽然只展现了不到1%的威猛，却让季莹莹踏入了灵气级的境界。顾清寒也同样如此。从此以后，二人距离重返巅峰便只差时间了。与此同时，书屋面前的我率先睁开了眸子。系统提示：全球灵气复苏开启，宿主当前等级已提升至16级，宿主获得灵气反馈，觉醒天赋，灵魂共鸣。接连2道系统提示响起，我嘴角骤然浮现几分笑意。惊喜总是来得如此猝不及防，灵气复苏之下，竟然直接提升了2个等级。至于觉醒的群狼共鸣天赋，唯有狼王血脉方能觉醒，与同族狼兽产生羁绊。共鸣，雪狼群全属性提升15%。当这个词条生效之后，整个雪狼群的诸多狼兽似乎全都有所感应，朝着我的方向昂起狼，手掌豪下一秒，20道微弱的灵气气息从季莹莹与顾清寒身旁迸发而出。不是吧？开什么玩笑？灵气复苏刚开始，雪狼族的所有妖兽竟然全都完成了初次进化，集体踏入了灵气级妖兽的境界，更有甚者，达到了准精英级妖兽。狼爸所在的这个部落究竟有多逆天，他和季莹莹都很清楚。狼族中最特殊的便是狼爸，不出意外的话，现如今雪狼部落的变化应该都和狼爸有关。但话又说回来了，他们的狼爸究竟是如何做到的？月色下，群狼先拜月，随后集体朝着我所在的方向伏低身体。一双双冰蓝色的兽精中充斥着绝对忠诚与狂热。季莹莹和顾清寒都沉默了。原本在截留了那一缕灵气之后，二女孩曾经互相戒备对方，生怕对方一步领先，后占尽先机。现在好了，见识过雪狼群以及狼爸的天赋后，二人放弃了那可笑的计划。终究还是这副身躯太过孱弱。顾清寒道出了实情，暂时还是以灵气温养身躯，等灵气彻底复苏后，要不了多久，本座应该就能正式觉醒天赋，开启修炼，到时候才是咱们俩争的时候。闻言，季莹莹沉默以对，沉默便是默认。显然她也清楚认识到，在自己觉醒天赋之前，能做的事还是太少了。就在此刻，我朝他们慢悠悠走了过来。狼爸似乎消耗了不少的力量。季莹莹注意到了狼爸的变化，那略显衰弱的气机，当即明白了真相。看来精英级就已经是现阶段狼爸的极限了。虽然这场灵气潮汐让狼爸等级提升了不少，可他的潜力应该透支了不少。顾清寒立马哦了一声，果然，根据后世的理论，精英级是灵气真正复苏前的极限。就在这时，林间响起妖兽此起彼伏的嘶吼声，妖兽蠢蠢欲动。季莹莹和顾清寒朝着四周望去，不看不要紧。森林之中赫然闪烁出数以百计的森然瞳孔，有的冷峻如鬼火，有的猩红似血光，其数量之多让人头皮发麻。虽然这些妖兽多只是灵气级，可也架不住数量大，少说也有个300-500，难不成今晚又是一场血战？季莹莹想到了某种可能，狼爸很强，没错，可面对这数百妖兽的围攻，只怕唯有死路一条了。顾清寒也不由得握紧了拳头，此刻的他多想与狼爸一起并肩战斗，可他的婴儿身躯成为了累赘。我则是有些担心两个小家伙。方才群兽嘶吼后，他两眼神中多出了几分担忧，落在我眼中更是一阵心疼。这群没长眼的，我十分温柔地看向两个小家伙，轻轻呜咽一声，下一秒，我骤然四肢蹬地，一声狼啸惊天动地，响彻森林。我则是有些担心两个小家伙。方才群兽嘶吼后，他两眼神中多出了几分担忧，落在我眼中更是一阵心疼，十分温柔地看向两个小家伙，轻轻呜咽一声，下一秒，我骤然四肢蹬地，一声狼啸惊天动地，响彻森林。这不是什么交涉，而是单方面的警告。在群狼共鸣词条之下，这一吼不仅掺杂了雪狼威压的威能，还吸收了其余雪狼妖兽的气机。一吼之下，世界顿时清静了，暗中窥伺的诸多妖兽齐齐被我的杀机吓到，
而后我则是温柔张开獠牙，将两个小家伙叼回了书屋之中。堡中的魔君顾清寒已经有些怀疑起了人生狼霸的境界，只是精英级不假，但方才那吼的狼王威压已经直逼超凡级，或许狼霸在灵气潮汐中获得的机缘远超我的想象。顾清寒喃喃自语，已然失神。季莹莹则是呆呆望着狼霸，呼吸不知不觉间加重。狼霸又偷偷背着我们突破，将两个小家伙带回树屋后，我这才终于缓了一口气。今晚上可不太平，但不管发生什么，我都不会让两个小家伙受到威胁。树屋外，雪狼群集体觉醒后，全都自发手护在了树屋周围。圆月之下，雪狼聚居地一片祥和，只可惜今夜注定无眠。我的狼嚎声镇压了不少弱小妖兽，但同时也引来了精英级妖兽的窥伺。此刻，一道霸气十足的怒吼声回应起了此前我的长嚎，身躯未曾显现，但季莹莹和顾清寒已经从这吼声中感受到了危机。虎啸山林，这是虎兽的笑声。顾清寒的猜测十分正确，还未被挡住的书屋大门外，依稀可以看见极远森林中的两道幽光，诸时极远，仿佛还在千米开外。下一秒，一道黑影割裂夜色，展露出全部身躯，那是只体长超过4米的庞然巨兽。看清那巨兽的身形后，季莹莹和顾清寒同时傻眼了。天山森林里竟然还有东北虎，我只当是两个小家伙被惊吓到，并未深思，转身走出了树屋。而此刻，树屋之外，雪狼族的诸多雪狼妖兽齐齐起身，全狼以兽躯将树屋团团围住。而就在他们的对面，便是那只恐怖虎兽东北虎，等级18级，精英级妖兽，天赋词条，虎呼生风吟，力量强化营，锋锐之爪轻。这只妖兽不简单了，竟然比我还高了2级，而且技能看起来都很不俗。我双眸中出现一抹战意，但想到树屋后的两个小家伙，终究还是克制住了心中躁动。而树屋中女帝和魔君都慌了，不会错，这就是精英级的虎兽。本座不会今天就要葬身虎口了吧？顾清寒扑扇着大眼睛，虽然狼霸给他们带来了诸多惊喜，可二人心中清楚，虎族妖兽和狼族妖兽天生就存在难以逾越的沟壑。季莹莹此刻再也无法保持冷静，可顾清寒却只是连连摇头，但紫色眸子已然失神。狼霸虽然是雪狼王，却也不可能是那虎兽的对手，甚至哪怕是整个雪狼群共同出手，也未必有胜算。下一秒，虎兽从远处飞奔而来，然后又停在树屋面前，与我等就这般对峙起来。但雪狼族在我的带领下丝毫不慌，双方竟然陷入了诡异的僵持之中。虎兽终于还是难以抑制心中杀机，猛地调转方向，虎入羊群，大开杀戒。10几只雪羊瞬息之间全部失去生机。季莹莹的目光一沉，这虎兽的战斗力不是开玩笑的，她心中顿时多出几分担忧。那虎兽的凶残我看在眼中，眸中瞬间燃起滔天怒意。可眼下更重要却是小家伙的安全。想到这，我暂且忍下。可那孽虎却是得势不饶人，他脚踩诸多雪羊的尸体，大口吞噬着血肉，然后猛然调转虎躯，目光悠悠看向了我。这家伙终于按捺不住杀机，竟然朝着雪狼群直接扑了过来。树屋内压成体的雪狼一个个都被虎威所慑，瑟瑟发抖起来。但就在这时，一只幼狼终于克制住心中的恐惧，嚎叫了一声，紧接着其他幼狼也跟着长嚎起来，仿佛是在回应那大虫的嘶吼一般。季莹莹和顾清寒更是心神俱震，没想到这群幼狼展现出了本不属于他们的勇气。与此同时，战斗一触即发，在我的控制下，群狼对虎兽发动了围杀。整个雪狼群同时发动进攻后，双方隐隐呈现出势均力敌的样子。此刻孽虎动了杀机，季莹莹和顾清寒心中同时一紧。从那虎兽的表现来看，战斗力比他们预料中的还强。顾清寒不由得心生绝望，完了，难道本座今天要被老虎吃了？就在此刻，我动了4肢肌肉，骤然收缩，化作了磅礴的力量，前爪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朝着大虫的侧腹要害抓去，一击便撕破了大虫皮肉。东北虎吃痛，发出一声怒吼，速度强化，词条激活，我的狼躯如电轨，使神差般躲过了那虎啸声的侵袭，随后发出同样低沉有力的狼嚎。不同的是，这狼嚎中没有任何的直接杀伤力，但听到狼王指令的雪狼群动了。东北虎还没从被偷袭的震惊中恢复，下一秒便遭遇了10几只雪狼的袭击。雪狼群在我的指引下变成了效率极高的杀戮机器，东北虎人力而起，决战一触即发。可我身形已经动了，刀锋利爪，刺条生效，我的狼爪闪烁着寒芒，就这般瞄准了那虎兽的要害。东北虎还在发呆的时候，狼爪已经刺入心脏。与此同时，我的獠牙大张锁住了东北虎的脖颈，一击毙命。季莹莹的瞳孔骤然睁大，万般感慨只剩下了满腔的震惊。顾清寒对于那一击的感触更深，她可是人族公认的女武神，自然更能明白那一击的力道。随着东北虎的死亡，窥伺的诸多精英级妖兽纷纷作鸟兽散。我的表现震慑住了在场群妖，随后我缓缓松开了拳齿，你已猎杀准精英级妖兽。东北虎当前已升到17级，爆出词条力量强化白。与此同时，我能明显感受到躯体获得了强化。随着我的一声狼嚎，其余雪狼妖兽便全都围了上来，不多时便将那东北虎的尸体啃食干净。妖兽之间的进化
靠的就是彼此吞噬。雪狼群的强大等同于我本身战力获得强化，天山森林中的躁动渐渐平息。我守在树屋前，很快便沉沉睡去，而树屋内季莹莹和顾清寒却是睡不着。狼爸的智慧与战力超乎想象，可为何前世没有印象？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顾清寒吮吸着食指，眸子中闪烁着惊异。或许因为我前世觉醒的时候是10岁，狼爸没能撑到灵气复苏的第10年就被杀了。想到这，季莹莹与顾清寒的神色变了。既然今世被狼爸收养，自然不能接受狼爸出什么意外。此刻二人生出了某种默契，等本地觉醒之后，狼爸就由我来保护你吧。第二天，我苏醒过来，我扫过雪狼族的四周，现如今必须要考虑另外一件事了。森林里昨夜觉醒的精英级妖兽，定然不止那东北虎一个，单靠树屋的话，也没办法完全保证2个小家伙的安全。眼下必须要修建防御工事了。我一声长嚎之后，整个雪狼群都有了动作。在我的命令下，狼兽各司其职，诸多大树被伐倒，随后被切割成各种原木。被吵醒的季莹莹和顾清寒将雪狼群砍伐树木的动作全都看在眼中。狼爸，这又是要搞什么？经过灵气洗炼后，2个小家伙已经可以爬动。而后，二人终于从树屋大门外看见了有着挥动狼爪的狼爸。顾清寒微微一愣，难道狼爸又要干起木匠活了？这树屋不是挺好的吗？季莹莹一阵无语，不管狼爸想做什么，显然这件事绝对非比寻常。只是二人一愣神的功夫，树屋大门往外大约数十米的地方，就已经有好几根原木被狼爸拍入土中，然后便是一连串的原木桩横列一排，看起来像是一道木质城墙。季莹莹和顾清寒的三观碎了，狼爸不会还想建个狼堡吧？莫名的惊骇从二人脊骨滋生，直贯天灵。狼爸这脑袋里面到底装了些什么？这时，我似乎听见了他们咕咕的饿肚子声音，立马命令2只雌狼来到树屋内，给2个小家伙喂奶。我则是计算着这座防线的结构。不得不说，在灵气潮汐到来之后，我表面上只升了2级，可实际上掌控的诸多词条都得到了强化，狼爪又锋利了几分，做起木匠活更是极为轻松。就这样，在2个小家伙的注视中，我直接化身为鲁班雪狼族限定版。半天时间之后，在雪狼族群的聚居第4轴建起了周长800米的木质城墙。此刻，季莹莹和顾清寒全都被眼前的场景彻底震惊。从早上到现在才过了几个小时，狼爸这是建了个雪狼村啊！顾清寒眼尖，直接看见墙角处搭着的木梯，有几只狼兽顺着木梯爬到了城墙上，看起来还真有几分搞笑的模样。季莹莹看见了围墙上巡逻的雪狼，狼爸不仅修了墙，而且还在上面留出了行走的空间，不是狼堡胜似狼堡。很显然，这都是为了他们俩。季莹莹和顾清寒心中顿时感动不已。这时，二人看见不远处的转角还有几只雪狼正在干活，为首的雪狼是准精英级狼兽。此刻他利爪挥动，不多时便将一根原木削尖，随后几只狼兽同时发力，咬着一串由藤蔓与树皮揉成的绳子，旁边一个原木拼接而成的三脚架，而三脚架顶端藤蔓长绳穿过了某种极为简陋的滑轮结构。就这样，4只雪狼咬着藤蔓缓步前进，削尖的原木就这般被吊了起来。顾清寒绷不住了，掏出无间城墙，他忍了，但现在狼爸展示出来的东西完全超出了兽类应该有的智慧。紧接着，一颗原木被钉在土中，成为了这座城墙的一环。季莹莹百思不得其解，可渐渐的，她似乎想到了什么。我明白了，是因为昨晚的灵气潮汐，狼爸在灵气复苏前就很聪明，经过灵气洗礼后，进化的方向应该就是以智慧为主。季莹莹的话让顾清寒陷入了沉思。照这么说，狼爸马上就要成为雪狼族的狼基米德了。就这样，到了傍晚，在众雪狼以及狼爸的合力之下，雪狼村初具雏形。不仅是防御妖兽的城墙，雪狼村内其余雪狼也都有样学样，利用兽皮、树枝、树叶搭建出了一个个极为原始的房间。树屋外，季莹莹和顾清寒同时沉默，狼爸这是要逆天了呀！同时，二人心中也同出疑问：既然狼爸的智慧这么高，怎么在前世就籍籍无名呢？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以狼爸如此天资，至少也能进化到君王级才对。季莹莹陷入了沉思。几天后，第二波灵气潮汐降临树屋中。刚刚吃完奶的季莹莹，双眸中渐渐浮现出期待。虽然前世在灵气刚复苏的时候，也是个和现在大小的婴儿，可却从各种资料记载中知道，第3次灵气潮汐到来之日，便是灵气彻底复苏之时。如今，第2场灵气潮汐已经降临，距离灵气彻底复苏只剩几天时间。这一世，他注定会改变历史。季莹莹正在沉思的时候，他像是想到了什么，瞬间瞪大眼睛看向身旁的顾清寒：“你竟然提前觉醒了！”书屋之中，顾清寒的婴儿身躯有悠悠的淡紫色气息流露。顾清寒睁开眼睛，透露出狡黠：“没想到吧？本座这几日可是已经将紫玉呼吸法完善，以婴儿之躯便可开始修炼。虽然付出了些代价，可一步快，步步快。这一世
本座定要将你踩在脚下。紧接着，他便感觉到有大量的信息疯狂涌入自己的脑海当中。天赋觉醒了，一念即此。顾清寒的眼中都满是兴奋，这种感觉他再熟悉不过了，当即不再理会季莹莹的目光，心神沉入识海传说集天赋16之茧，熟悉的时间法则气息在他身旁萦绕。顾清寒眉头微蹙，季莹莹则是神色露出几分恍然。虽然提前觉醒了天赋，但顾清寒最终觉醒了，仍是那个恐怖的时间系天赋吗？首先，他吸收灵气的速度在时间天赋的加持下，相当于所有同级觉醒者的3倍，而且16之茧在封地之后还会赋予顾清寒左右战场的能力，不仅能够让他4周时间陷入停滞状态，甚至还能够控制某区域的时间流速。毫不夸张地说，这天赋简直就是逆天到了极点。季莹莹顿时浮现几分挫败感，不过很快顾清寒便睁开了眸子，脸上神色颇为难看，身上的时间气息忽然间隐匿下去。什么情况？灵气还未觉醒，本座觉醒的16之茧天赋竟然不能使用。季莹莹瞬间恍然大悟，16之茧与自己的空灵绝境同属于传说级天赋，只不过自己掌控的是空间性天赋，觉醒传说级天赋的确是件好事。可问题的关键是，他和顾清寒如今都只是婴儿，而且灵气尚未正式复苏。且不说身躯能否承受天赋能力的发动，灵气根本不足以让二人动用天赋能力。果不其然，强行改变紫玉呼吸法，提前觉醒了天赋的顾清寒很快就遭到了反噬，只是尝试发动了16之茧的天赋，便整个人都快要虚脱。还好他前世的经验在此刻起了作用，顾清寒很快便进入了沉睡状态，开始恢复精气神。此刻的季莹莹不由得将目光看向了书屋之外，不知不觉中，她与狼爸已经相处小半个月，早已将狼爸当成了真正的家人。狼大，你放心吧，等本地的空灵绝境天赋觉醒，这一世本地一定不会让你陨落。就在他感慨的时候，忽然间树屋外传来了灵韵波动，正是那群雪狼。季莹莹忽然想到了某种可能，不会吧，这种灵韵气息似乎是精英级妖兽的强度比狼爸稍弱，难道说……季莹莹震惊之际，树屋外响起此起彼伏的狼嚎之声，甚至还有幼狼的高亢嚎叫，嚎叫声越来越近，最终在树屋大门出现6只幼狼，全都已经完成了蜕变，准精英级妖兽。季莹莹忍不住喃喃自语起来，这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顾清寒也强行从沉睡中苏醒，一睁眼便看见了6只雪狼妖兽。顾清寒人麻了，可这才过了小半个月，经历2次灵气潮汐之后，这群狼崽子竟然进化到准精英级妖兽。我没记错的话，上次灵气潮汐降临的时候，他们才只是灵气级，难道这6只雪狼的天赋也不一般？从季莹莹的表情中，他得到了答案。原本对于自己提前觉醒天赋十分激动，但看到眼前这6只天赋莫名的雪狼后，他赫然认清了事实，自己是魔君，重生不假，拥有恐怖天赋，没错。但目前为止，6只前是不屑一顾的雪狼便是横在他面前难以逾越的大山。顾清寒不由得叹了口气，此刻屹立在城墙之上的我，心情也如同这碧空，十分晴朗。雪狼群完成集体蜕变，群狼部明经得到强化，当前羁绊效果，雪狼群全属性提升 20%， 所有雪狼全都达到了准精英级的层次。我不知道这座森林里的妖兽在第2次灵气潮汐后，我获得了怎样的进化，但我心中明白，麾下的雪狼群在天山森林虽然称不上无敌，但也绝对是顶级妖兽势力了。更何况如今还有城墙的守护，似乎该着手扩张狼群的领地。我的目光看向那群雪狼妖兽，一道狼嚎之后，我决定让那只精英级的雪狼替代自己带队出去狩猎。就在此刻，那只雪狼忽然极为恭敬地垂下狼首，遵命勿忘。我的兽经中顿时露出几分惊喜，这只雪狼妖兽竟然也开启灵智了，虽然看起来有些不太聪明的样子，可相比较于其余狼兽，这只雪狼明显聪明得多。我的目光在它身上掠过，忽然注意到它额头上有道当初被黑狼妖兽留下的伤口，虽然伤势已经恢复，但仍然留下了暗红色的伤口。以后你的名字叫做刃牙，带领他们去狩猎吧。我以狼语语气沟通，下一秒，刃牙当即狂热地伏低身体，遵命勿忘。很快，刃牙便带着3只成年雪狼加6只刚成年的狼崽子走出了雪狼村。这一幕被季莹莹与顾清寒看见，瞬间好奇起来，外面发生了什么？而我也没有忘记将2个小家伙叼出树屋外。按惯例，现在该晒太阳了。在完善后的紫玉呼吸法帮助下，顾清寒的气息被隐藏，我并未感受到2个小家伙身上有何变化。除去外出狩猎的10只雪狼，剩下的雪狼的气机彼此纠缠，隐隐与狼爸发生着共鸣，气机同频，族群共鸣。虽然能领悟这种天赋的妖王，在季莹莹他们那个时代比比皆是，但现在才第2次灵气潮汐啊！还好狼爸给他们带来的震惊够多，这种程度的震撼已经能接受，甚至隐隐生出了某种错觉，就仿佛狼爸身为雪狼王，要是没觉醒族群共鸣天赋的话，反而有些奇怪。可接下来发生的事就让2个小家伙瞪大了眼睛。在狼爸的号令下，雪狼竟然又分成了2个队伍，一只狼兽走到了城墙之上，仿佛是在巡逻，一只狼兽则扎进了森林中，应该是去狩猎。分工合作对于狼兽而言算不得什么，可最关键的是，雪狼是怎么理解巡逻这个概念？
季莹莹和顾清寒吞了口唾沫。很快，那群扎入森林的次郎队伍返回了雪狼村中。看起来他们并非是去狩猎，但直到走近之后，两人才齐齐瞪大了眼睛。这群次郎的口中赫然都叼着某种植物根茎藤蔓，藤蔓上不仅结着果实，而且还蕴含着不俗的灵气灵果。季莹莹惊呆了，这群狼兽竟然是去采摘灵果的，而且不是狼爸出手。这些灵果中有的还未成熟，有的只蕴含微弱的灵气，但对于这个阶段而言，都是堪称无价之宝的存在。一株红彤彤的赤色灵果，号称启灵至宝的灵元果，对于普通人或者妖兽而言，吃上一颗就有可能让他们觉醒，若是吃上3颗，便可以100%觉醒天赋。这样的逆天功效简直让顾清寒都有些馋哭了。若是有这果子，他又何必费尽心思改善紫玉呼吸法来帮助自己提前觉醒？以他的天赋，只需要1枚灵元果便能直接完成提前觉醒。而季莹莹的眸子中更是骤然浮现几分异彩。季莹莹努力挥舞自己的小手，咿呀的声音瞬间引来我的注意。是在叫爸爸吗？听到小家伙口齿不清的咿呀声后，我的眸子瞬间一亮。以后你们就是我女儿了。听见季莹莹那稚嫩的咿呀声时，最震惊的是顾清寒，你竟然喊狼爸叫爸爸。要知道，虽然他心中也将我视为狼爸，但他的灵魂却是魔君。顾清寒前世陨落的时候已经20岁，真要论灵魂年龄的话，他比狼爸还要大。心里喊喊狼爸也就算了，真要让他喊出口，以他这桀骜的性格又如何能做得到？但季莹莹却早已习惯我的关怀，害羞什么的，反正此刻的她只是个婴儿。虽然脸颊有些发烫，可想到那灵元果对自己的重要性，季莹莹毅然决然地决定卖萌，这直接让我心都快萌化了。我低嚎一声后，次郎便将灵元果叼到小家伙面前，随后我便看见那个金发小家伙伸出婴儿肥的小手掌，抓住一枚红彤彤的果子，然后把它吃了。我当真是被吓到了，虽然前世没有待宰的经验，但也听说过不少小孩子被噎到的新闻，当即便慌了。只不过那小家伙不仅没事，身上还出现了轻灵的灵气波动。我瞬间恍然大悟，原来如此，看来这个世界的人类似乎从婴儿时候就可以吸收灵气了。毕竟我也没接触过其他的人类，便将2个小家伙的异常表现归结为这个世界人类的体质特殊。而襁褓内季莹莹谄媚求得灵元果后，顾清寒也傻眼了，一边是自己的骄傲，一边是大有裨益的机缘，我魔君顾清寒怎么可能为灵果而折腰？说着便闭上眼睛，选择了眼不见为净。不过我却是以锋利的狼爪取下了1枚灵元果，小心递到了顾清寒面前。既然金发的小家伙也能吃，那紫发小家伙应该也没事。嗅到灵元果气味的顾清寒刚睁开眼睛，便看见了近在咫尺的灵元果。反正季莹莹都能放下面皮，他魔君顾清寒又如何不能卧薪尝胆？不对，是卖萌求灵果。想到这，顾清寒更是直接撒娇，整个人都贴到了我的狼掌之上。我的心脏忽然剧烈跳动起来，一种未曾有过的奇妙心绪从胸腔中爆发。我这是多了2个女儿，我心神大振。初次见面更多的是因为怜悯，而此刻则感受到了某种责任。我垂起狼手，将2个小家伙的形象烙印在脑海。从此以后，我一定会保护好你们的。季莹莹终究还是绷不住了，你无耻啊！卖萌就算了，竟然还撒娇。顾清寒继续卖萌，然后以英语回应：季莹莹，你不懂，本座这叫感恩，不撒个娇怎么对得起狼爸给我的灵元果？闻言，季莹莹嘴角忍不住微微抽搐，但终究还是压下心中躁动，催动自己前世的冰灵呼吸法，投入到了吸收灵元果的大事之上。顾清寒也是有样学样，以紫玉呼吸法炼化起了灵元果。在我眼中，2个小家伙仿佛吃饱便睡着般，确认2个小家伙没什么大问题后，便将目光落到诸多灵芝之上。虽然这里面有不少的天地灵果，但对于我完全没有意义，于是立马将这里的灵果分给群狼。顿时雪狼妖兽纷纷又变强了些许，将其余的灵果都存入冰库后，我又走到了2个女儿的身边趴下。一晃眼，半个小时过去了，灵元果不愧是启灵圣果，不仅将他提前觉醒天赋的隐患消除，而且还让顾清寒觉醒了第2天赋。季莹莹也睁开了眸子，明明还是一个女婴，可那略显婴儿肥的脸蛋上竟然有了3分昔日的女帝威严。她唇齿未动，却在顾清寒心底发出冷冽的声音：果然，你也觉醒了第2天赋。顾清寒微微点头，他和季莹莹此刻虽然没有用英语交流，但彼此却都能听见对方的声音，因为2人同时觉醒了天赋。时空同庭，唯有时间系与空间系觉醒者才能掌控，而效果便是借助时空之力，以心灵之音与别人交流。季莹莹的话音不重，但顾清寒却明白一件事，看来你觉醒的也是前世的天赋，空灵绝境。顾清寒那稍显桀骜的声音同样在季莹莹的心底回荡。2女先后露出了释然神情，借助空间之力，季莹莹的灵力总量几乎是同级觉醒者的3倍，而且她既可以挥出世间最锋利的人空间斩，也可以借助层层叠叠的空间，组成世间最坚固的盾空间壁。前世2人既是队友，也是惺惺相惜的对手。顾清寒本地今世定要让你明白空灵绝境有多强。季莹莹，本座也会让你知道，16之茧才是无敌。2女同时在心中暗暗下定了决心。
由于他们的身躯只是婴儿之躯，发动时空同频天赋，体内微薄的灵力消耗的速度极快。顷刻间，两人同时陷入了虚弱状态。二人不约而同看向了我。听到两个女儿的呼唤后，我猛地睁开眸子，耳边响起肚子咕咕叫的声音。话说，两个小家伙不是才吃过奶吗？等会儿这两个小家伙刚才是怎么喊自己的？我愣了愣。这时两人同时利用时空同频天赋，在我脑海中开口说想喝奶，这是心灵感应。我倒不觉得震惊，只是惊喜。没想到这两个小家伙吃了颗果子后，竟然就能说话了。可惜自己虽然听得懂，但却没办法与他们交流。但我仍然是立马叫来2只雌狼。现在那6只幼狼已经长大，不需要喝奶，倒是不必担心奶水问题。看着趴在雌狼身上喝奶的2个女儿，我的心情瞬间又好了不少。很快，雪狼狩猎小队回来了，他们带回来了猎物。几只狼分别叼着鹿兽的尸体，3只雪狼驱赶着10几只雌鹿与幼鹿。我当前长嚎一声，刃牙来到了我面前，恭敬伏地身体。吴王，这是我等狩猎到的猎物。我淡淡点头，旋即来到了那尸体的前方。好家伙，虽然已经死亡，但我仍然能感受到尸体里蕴含的磅礴灵气。很显然，这头鹿在2次灵气潮汐中也获得了不少的造化，身体内蕴含的灵气颇为恐怖。我当即行使狼王的权利与义务，一口咬下那鹿兽脊背处的兽肉，然后囫囵吞下麋鹿背上的鲜肉，极为美味，同时蕴含的灵气也颇多，几口下肚我就有些饱了。宿主吞噬麋鹿王血肉，当前等级提升到18级。我狰狞的狼吻忽然浮现笑意，随即让开身位，让剩下的雪狼开始进食，而我则是将那些麋鹿母兽与幼物赶到了雪狼村角落的栅栏中。此刻，姬莹莹与顾清寒看着地上的麋鹿尸体，齐齐被惊得张大了嘴巴。麋鹿王从那尸体上散发出的气息便能感受到，这只麋鹿不仅已经进化到精英级妖兽，而且等级不低于15级。若是狼爸出手狩猎到这只鹿王，那也就罢了。可这只鹿王竟然是狩猎小队带回来的。真正让他们震惊的还在后面。狼爸刚刚处理好他们以后的奶妈，便又走到了那只鹿兽的头颅面前。顾清寒与季莹莹都知道，麋鹿王的鹿角是不错的妖兽材料。按照狼爸的性格，果然，我手起爪落，便将2对鹿角劈下，然后交给刃牙运回了冰库中，与先前找到的药材放到一起。下一秒，我的刀锋利爪直接将麋鹿王的头颅切开，因为沾满血液的灵性晶核从麋鹿王的大脑内悬浮而出，散发着绯色的异样光华。妖兽晶核，我操，狼爸，这什么运气？2个小家伙的瞳孔中满是震惊。精英级妖兽凝结晶核的概率虽然没有实测数据，但绝对不高于1%。2个小家伙愣在了原地，随后望着那枚妖兽晶核，全都露出了渴望的神色。若是他们能吸收那枚晶核，犹豫片刻，2人还是放弃了，实在是心有余而力不足。妖兽晶核内蕴含的灵气可比天地灵果蕴含的狂暴不少，一不小心便有可能被撑爆。而我也同样望着晶石，服用后有几率觉醒以下词条之一：力量强化轻，速度强化轻，跳跃强化轻。看完这晶核的效果后，我皱起了眉头。这枚鹿王晶核对我的强化有限。我忽然想到了什么，一道低沉的狼嚎响起，刃牙忽然飞奔来到了我面前。我看着刃牙，心中有了打算。这群雪狼的忠诚度自然不必担心，这晶核不如就赏赐给刃牙。刃牙的实力变强，也能更好替代自己完成狩猎任务。我拥有着词条掠夺天赋，根本不缺词条。当然，当雪狼群越强，我本身能获得的加成也越多。种种原因之下，我将鹿王晶核扔到了刃牙面前。刃牙脸上忽然间微微一抽，身为妖兽的本能让他很清楚那枚晶核对于自己是多么重要，但他的忠诚让他无法背叛自己的王，哪怕是金河这样的机缘。可现在王竟然将其赐给了他，不仅是刃牙，雪狼群内所有的狼兽全都震惊了。随后，这种震惊瞬间化作了狂热，这群雪狼在对他们的王表达崇高的敬意与忠诚。刃牙瞬间将晶核吞下，霎时间，他的狼躯四周顿时浮现出阵阵灵韵波动。季莹莹和顾清寒同时瞪大眸子，狼爸竟然将晶核赏赐给其他雪狼兽。季莹莹眼神中只剩下了茫然，而顾清寒更是瞪大眼睛。狼爸，你不是挺聪明的吗？怎么会将这样的机缘送给了其余的雪狼？狼爸可真豪横啊！事情已经发生，无可挽回。顾清寒望着刃牙，忍不住叹了口气。季莹莹也极为唏嘘地开口，没想到精明的狼爸竟然也可。当他看向狼爸的时候，那如同双色琥珀般的眸子中，从始至终都只有平静。难不成狼爸是故意的？此刻刃牙的蜕变已经完成，他的体型没有发生改变，但若全身肌肉粗壮了不少，似乎是觉醒了力量强化型天赋。顾清寒喃喃自语，而季莹莹则是已经失态，小屁股蹲直接坐在了襁褓中。难道狼爸其实经知道晶核能帮助强化力量，他不需要，所以才赐给刀疤雪狼？季莹莹的话直接让顾清寒宕机，狼爸究竟还隐藏着多少秘密？不得不说，刃牙的运气不错，竟然觉醒了力量，强化天赋。就当我还在感叹时，雪狼村外忽然传来了一阵吼叫，
不对，这是狼嚎！我昂起狼手，猛地跳到城墙之上。雪狼村外竟然出现了黑白灰交织的狼群，不仅是我，雪狼群内的狼兽都嗅到了陌生狼族的味道，但他们并未慌乱，而是仿佛经过事先演练般，几只雌狼下意识要去保护幼狼。随后才反应过来，那6只幼狼早已经长大。随后，雌狼们守护的目标变成了季莹莹和顾清寒，他们学着我的动作，将2个小家伙叼回树屋中，然后便迅速回到了狼群内。而我面对将近100只狼兽的狼群，脸上看不出半点慌乱。伴随着雪狼威压词条声响，我这一吼之下，那100只狼兽全都不约而同一致，先后停下了脚步。霎时间，这场看似迫在眉睫的危剧已经消弭了大半。可我同样也没有掉以轻心，当即指挥刃牙带上的6只幼狼前往雪狼村的后门守住，以防万一。其余狼兽则是瞬间各司其职，剩下的雪狼跟在我身后，挡在了雪狼村的大门前。树屋内，季莹莹和顾清寒心惊不已，不知道外面究竟是个什么情况。透过树屋和雪狼村大门，依稀能看见那漫山遍野的兽群，那些似乎也是一群狼。季莹莹眼尖认出了那群狼兽，而顾清寒当即反应过来，这是狼群间的领地之争。没想到天山森林中竟然还有这样一只恐怖的狼群。顾清寒的语气满是震撼，落到季莹莹耳中后，顿时让他眼皮一阵狂跳。这外面的妖兽少说也有180人，这要是打起来，狼爸他们怎么办？但顾清寒却想得更深，我觉得我们是不是更应该考虑我们2个该怎么办？狼爸他们挡不住的话，我们就死定了。我带着10几只雪狼挡在门口，对于雪狼村的这座围墙，我还是很有信心的。就眼前的这些杂鱼，光是这道原木长城便足够了。而且那些狼兽已经被我的威压所慑，一个个全都定在原地，不敢异动。不管怎么看，这场战斗都没什么悬念。对于这群觊觎我猎场的狼兽，我岂会手软？笑月技能发动一声嚎叫，让雪狼族战力飙升。反观那群来犯的狼群，则是被我的雪狼王威压所慑。这场战斗瞬间变成了单方面的屠杀，只是几个呼吸之后，地上就留下了10几只狼兽的尸体。就在此刻，森林内响起了2道悠扬冷冽的长嚎，莫名的威压从极远处散开，直接惊得顾清寒捏紧了小手。这是高阶精英级妖兽的气息，我的天，难道这就是那群狼兽的狼王吗？看起来似乎比狼爸还强。季莹莹则是极为凝重的开口，或许已经接近了准超凡级，这个敌人根本不是狼爸能对付的。顾清寒长叹一声，一屁股坐在了襁褓中，完犊子了！没想到被狼爸收养后，竟然也逃不了葬身狼妇的命运，真不甘心啊！雪狼村外，我召回了雪狼群，别看他们身上沾满了血液，实际上全都是那些被杀死的狼兽。可在顾清寒和季莹莹眼中，赫然已经变了味，这是在浴血死战啊！饶是见惯了死亡，号称魔君的顾清寒此刻都感受到了几分震撼。没想到最后竟然是一群狼在为我死战不退。不等他们多想，我的身形忽然走出了雪狼村，消失在2人视线内。季莹莹和顾清寒莫名心脏一紧，就好像心中失去了什么重要的东西。狼爸加油啊！2女同时在心中为狼爸鼓气。尽管在他们眼中狼爸凶多吉少，但仍然在期待着奇迹的发生。雪狼村外，一只双头狼忽然闯入了我视线，这就是那群狼兽的狼王，着实有些过于惊悚了。种族变异，双手狼等级19级，3个天赋与3个技能竟然全都是白银级。我望着探查出来的属性，不由得眯起眸子，这家伙似乎还真有些强啊！但身后就是雪狼族群，而且还有那2个小家伙，王对王的战斗，我绝不允许自己输。笑月技能再度发动，我朝着那双头狼王下了战书，2道咆哮声回应了我的挑战。下一秒，我化作银色闪电，顷刻间便拉近了距离。而后狼爪弹出，在刀锋利爪的加持之下，狼爪带起了尖锐呼啸声，响彻山野。银月爪芒跨越了空间的限制，直扑向那双头狼王。双头狼王中不紧不慢抬起眸子，刹那间，那双漆黑兽瞳内传来恐怖恶念。我嗅到危机，果断放弃进攻要害，转而猛地将狼爪向左边横撕，一爪带起了那白色狼首的小半块皮肉。吃痛之下，那白色狼头发出了哀嚎，旋即那狼首口中顿时有冰灵气息闪烁，很快凝结出一颗冰球，射出我闪躲不及，直接被那冰弹冲击的命中，被撞回了雪狼村大门前。季莹莹和顾清寒再也绷不住，狼爸果然也不是对手。可下一秒，我的身形再度消失在视野中，山野里顿时传来的狼啸之声。2女心中顿感不妙，坏了呀，狼爸那么强，竟然也被打得这么惨。片刻过后，雪狼村外忽然响起了一声狼嚎，季莹莹和顾清寒同时心生不妙，一种可怕的结果骤然浮现在2人心间。难道狼爸真的输了？季莹莹，都这个时候了，本座就不和你一起计较了。我记得你也觉醒了时空天赋吧？顾清寒忽然开了口，季莹莹瞬间便反应过来，毕竟是女帝，她自然知道时空同频除了可以心灵交流之外，
还有其他效果，比如觉醒者联手。季莹莹当即颔首同意，两个小家伙就这般小手搭小手，利用体内那微薄的灵气，强行催动起了时空同频天赋，一股心灵波动扩散而出。随后二人便看到了雪狼村外，狼爸气喘吁吁的傲立山野之中，而在狼爸狼爪之下，则是被利爪彻底撕成两半的狼尸。季莹莹和顾清寒已经明白了外面的战况，狼爸竟然赢了。虽然眼前的场景很是震撼，但对于二人而言，结果却是极好。解决完双头狼王之后，剩下的那群狼兽也被我以骇人威压震慑当场。在我的命令之下，刃牙带着雪狼族精锐开启了杀戮，却刻意留下了些同属于雪狼族的雌狼与双手。狼王族群的这一战，让我忽然意识到，雪狼族群的壮大还需要其他方法，比如收编其余雪狼族群。当然，为了避免发生什么意外，我只留下来最容易控制的雌狼。你已猎杀精英级妖兽变异双手狼，当前已升到18级。爆出词条，体魄强化是否吸收？我当即一喜，在双手狼拥有的6个词条之中，我最希望掠夺到的便是体魄强化。毕竟自己目前不缺少进攻能力，要在这灵气复苏的世界中生存下去，体魄必然不能忽略。心中默念一声后，瞬间莫名的灵气在自己体内翻腾，伴随着体魄强化词条的声响，我的周身骨骼发出铮铮脆响，伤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愈合，新生的苍银色皮毛和肌肉暴涨，身躯越发变得雄壮魁梧起来。也就在此刻，一道系统提示忽然在识海中响起：宿主已觉醒体魄，强化速度，强化力量，强化血狼，威压进阶为特殊天赋苍狼一血，宿主体魄提升20%，可释放威压，镇压超凡级以下。妖兽突如其来的惊喜让我不由得睁开了眸子。第2个金色词条，不等我多想，天山森林内的灵气疯狂朝我涌来，自己的心脏内血液仿佛沸腾，而我的气息在吸收完凝结头顶的灵气后忽然变强，一瞬间的功夫，我便升到了19级。季莹莹和顾清寒感受着灵气躁动，不约而同地露出了茫然神色。这又发生了什么？狼爸的气息怎么时强时弱的？很快，二人再度达成共识，时空同频再度发动，看见了外面的场景。只见狼爸仰天明目，正有无数气息被其吞入身体之中，进化了。前一秒才艰难干掉了一个大敌，下一秒狼爸就进化了。二人心中震惊，可随之而来的则是长舒一口气，这样他们也就不用再担心被其他妖兽吃了。终于蜕变结束，我紧闭的双眼缓缓睁开，而后直接心神沉入识海，看向自己的属性面板。我这才注意到，自己的种族不知何时已经变成了雪狼王苍狼一脉。换句话说，我方才经历的赫然是血脉层次的蜕变。这瞬间让我高兴起来，自己战力越强，活下去的概率自然也就越大。武王刃牙的声音让我从沉思中惊醒，屠杀已经结束，刃牙与诸多雪狼簇拥着，5只雪狼雌兽出现，这些雌狼已经开启灵智，当即呜咽着伏地，身子表示臣服。我冰蓝色的双眸扫过利爪，劈开了双手狼的2颗头颅，可惜幸运到此为止，并没有发现妖兽晶核的踪迹，当即带着雪狼群返回雪狼村。从此之后，季莹莹和顾清寒又多了5个奶妈，而我设想的雪狼族扩张计划也终于正式启动。这夜，我守在树屋内，树屋外刃牙等狼兽收到了我的命令，一夜狼嚎不止。次日，当我走出树屋的时候，刃牙等雄狼已经完成了神圣的任务，并开启了狩猎。时间飞逝，季莹莹与顾清寒各自都在吸收着空气中的灵气，灵气复苏的日子在逼近，估摸着也就是这2天了。季莹莹忽然叹了口气，眼神中渐渐泛起了几分凝重。顾清寒则是神经大条的多叹什么气。等灵气彻底复苏之后，你我借助前世的呼吸法进行修炼，就可以尝试运用天赋能力了，处境要比现在安全不少。闻言，季莹莹只是默默摇头，她心中更多的还是担心，此刻狼爸的实力在这天山森林还算是最顶级的存在，可等到灵气彻底复苏后，世界上不乏1个月进化为超凡级乃至君王级的存在，到那时，现在的这些安宁全都会消失不见。